我去，这么大，猫砂盆怎么这么大？妈妈回来了，小宝。嘿，家里停电了。等一下，我先把这快递放这，家里停电了，我先吃个饭。芝芝，妈妈下班了，你也不来接妈妈啊？直升飞机。好了，妈妈先吃饭啊。现在吃完饭了，然后电费也交上了，家里面电费用完了，我都不知道。拆快递，然后一会儿带他们出去玩。买了一个鼻贴，这个猫砂盆是全封闭的，还可以梳毛。哎呦，这个就是能梳毛的，一会儿我组装起来给你们看吧。擦一下，不知道芝芝能不能进去，他要进不去，我就把这个给拆掉。猫砂套进去，这个猫砂盆比我现在这个大多了呀，真的好大哦！芝芝进这个洞没问题，我还担心芝芝进不去呢。他们两个同时在里面，这个空间也很够。之前的这个盆儿为什么换掉呢？是因为你们看，这都是小不点咬的。出来吧，芝芝。这个猫砂盆就可以 out 了。都把小不点放里了，但是临时有个顾客。今天就不带他们出去了，先给芝芝做个饭吧，一会儿做指甲就没时间给她做饭了，不该饿得哇哇叫了。我昨天剪视频才知道，小不点也吃冠能的罐头，还抢芝芝的吃。今天吃一个鲜朗的，鲜朗100克，够他俩吃的。鲜朗这个罐头的设计真的，这角角都够不着。吃饭，芝芝，放个零食。芝芝，你先把零食吃了，要不然一会儿妹妹又抢你的。今天都光盘了，这么厉害！来，摸摸。准备给芝芝刷牙，然后我们睡觉。刚刚已经做完指甲了，给芝芝打开玩具玩了一会儿。先不玩了，芝芝，咱们要刷牙，宝宝，过来。芝芝他们也掉毛，我现在手是湿的，也掉，看得到吗？就是不多。怎么养成不掉毛的体质呢？我们家是2个月或者1个半月洗一次，然后就是要多梳毛。像芝芝这种长毛猫比较爱掉毛，一天要梳1次吧，最少。平常吃的肯定要吃好的，要让它们多晒太阳，空气要多流通。家长可以一点点去排除影响你家猫各个体质的因素。哎呦，怎么突然打个喷嚏？还打吗？哎呦，小猫，每天都要给它抠抠鼻子，它打不出来它也难受。哎呦，芝芝刚刚差点又摔倒，再给你们开玩一会儿，再玩一会儿咱们就睡觉哦。我又给芝芝买了一个，他们2个一人1个。小爱同学，出3份猫粮。我去，
你要干嘛，小不点儿？真服了你了！让他们再玩一会儿，我先把床打扫一下。看看这个猫砂盆使用情况，确实有防带沙功能哎。这旁边都没有多少猫砂，这个盖我没有完全给它合上，这样也可以透透气。芝，咱要不然先睡觉？我想睡觉呢，小不点儿还没有想睡觉的意思，还老精神。这个五角星，疯狂五角星，芝芝过来。对了，梳毛，咱们睡觉。不管妹妹，这啥？嘿，这个五角星一开，芝芝都不梳毛了。像不像小时候你们家长追着你喂饭？芝芝又该洗澡了，你看它这一块毛都打绺了。好了，梳完了，芝芝，咱们准备睡觉。芝芝，点点，睡觉了，不玩了。这个得给它放起来，要不然他们两个一直想着它。你要梳梳吗？小贝都多余用梳子。芝芝，走。点点。点点还专门调个头，让我给他拍屁股。你说这小妞多会享受。嘿，我去，五一快乐！跟姨姨们说五一快乐，咱们要睡觉啦，晚安大家。